1895年，28岁的波兰留学生玛丽斯克沃多夫斯卡嫁给了皮埃尔居里，改名玛丽居里，夫妻伉俪，投身在物理和化学的研究中去。第二年，法国物理学家亨利贝克勒尔发现含铀的物质能发出一种肉眼看不见的光，使保护在黑纸里面的照片底片感光。许多人认为这与刚发现的 X 射线有关，但居里夫妇因此感觉到事情没有这么简单。他们发现这种辐射的强度仅取决于铀元素的含量，与铀的任何存在形式都无关，必然是一种铀原子内部深处的机制，而这将否定千古以来原子不可分割的信条。夫妇于是决定全力投入这种研究，却没有预料到这是在用生命献祭。1897年，两人的女儿刚刚诞生，居里夫人为了养家在巴黎高师兼职，借用医学院一间废弃的解剖室做实验。他发现将沥青铀矿中已知的放射性元素铀和土分离出去之后，残余的放射性反而更强了，这意味着沥青铀矿中还有比铀放射性更强的元素。他们在第二年7月宣布分离出了这种元素，为了纪念被三国瓜分的祖国波兰，居里夫人将这种元素命名为钋。随后他又分离出了具有放射性的含杂质钡盐，在焰色反应中发现了又一种天然放射性元素，于是在同年12月将这第二种新元素命名为镭，意思就是放射。为了明确这项发现，居里夫人需要制取更纯的镭，由于缺乏经费，她就只能不断给沥青铀矿溶解蒸发再结晶，这是一项异常艰辛的工作。直到1902年，他们才从整整一吨沥青铀矿中提取出了100毫克的氯化镭结晶，在黑暗中发出幽魂般的青光。四年间，居里夫妇联合及单独发表32篇科学论文，明确了放射性这个概念。只因她是女性，就无权公开发表报告，一直由丈夫代劳。可幸在1903年，因为这一系列的重大发现，夫妇两人与亨利·贝克勒尔一同分享了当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这是女性第一次获得诺奖。但是夫妇拖了2年才去斯德哥尔摩领了奖，因为他们都陷入了怎样休息都无法恢复的浑身乏力。他们不知道，这就是常年暴露在核辐射下的初期症状。当时的人还不知道核辐射的威力，两人四年来的辐射实验从来没有采取过任何防护，所有实验样品就随身揣着，徒手拿着。同时，基于镭的新产业开始获得商业利润，但居里夫人为了不妨碍镭的科研，放弃了一切专利，反而将大部分奖金赠送给了家人、朋友和助手。他后来的挚友爱因斯坦曾说，居里夫人大概是世界上唯一不为名利腐蚀的人。1906年，丈夫皮埃尔·居里死于车祸。在接下来的岁月里，居里夫人一方面在1910年分离出了镭的金属单质，荣获1911年的诺贝尔化学奖，成为史上第一个两项诺奖得主，第一个双领域诺奖得主，另一方面遭受了更大剂量的辐射，仍浑然不知。倒是在一战期间，她转向研究临床价值更大的 X 射线，亲自前往法国前线，给伤员拍摄 X 光片，筛查残留体内的弹片。他甚至还将自己少量的金属镭贡献出来，用衰变出的放射性气体氡给受伤的前线战士消毒。战后，居里夫人奔走四海，为核物理研究募集资金，包括在1921年前往美国为研究争取经费，成功唤起了媒体的支持，全美女性集资为她购买了一克纯镭用于研究，由沃伦总统亲自赠予她。在为他人和科学无私奉献的同时，数十年的辐射积累悄悄让居里夫人患上了沉重的慢性疾病，连双眼都几乎失明。1934年7月4日，他因再生障碍性贫血在法国帕西溘然长逝。次年12月，他的长女伊雷娜·约里奥·居里因为在人工放射性研究中的杰出贡献荣获诺贝尔化学奖。1995年，居里夫妇的尸骨移葬先贤祠，与卢梭、伏尔泰等法国历史上最伟大的人物并尊，更堪称人类科学史上千古以来最伟大的女性。但时至今日，居里夫人一生中最关键的1980年代的遗物，包括发现放射性的论文手稿，至今仍无法整理，因为这些纸张都因为居里夫人毫无节制、不加防护的放射性研究沾染上了强烈的放射性，不得不封装在铅盒里严加保管。谁要参阅这些珍贵的文献，必须全身包裹厚重的防护服，当之无愧是史上最危险的论文。到此为止，核物理、放射性与女性的坚韧牺牲这个坎坷的故事才刚刚展开。我是刘大可，欢迎转发支持我们。想要看到更多内容，请在微博、微信、哔哩哔哩、知乎、极客、 YouTube 搜索混乱博物馆关注我们，欢迎留言，我会尽可能回复。感谢收看，下期节目再见。